心似人生的底片，念似人生的导演，一切根源在心田。坦诚只满一存在，只会让人心翻滚，心知无名无云仙。举头三尺有神明，是非老天都知道，因果自然有报应。只有放下执着心，心境转念即晴天，才能发习惯自在。看似个现实人生不应该的迷恋，可是谁又能摆脱六道间的轮回？人生无常，繁华如云，在人间一时颠，何必又要在无名，不如明心见性。